哦吼，这里生锈的那么严重啊，从来没有见过生锈这么严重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农村维修二水。有个用户说他的滚筒洗衣机进水盒下面那个外面那个铁壳啊，非常的生锈，到底什么原因？应该怎么样处理呢？我们去看看吧。哦吼，生锈这么严重啊！好久没有见过生锈这么严重的啊。哎呦，这种原因肯定是这个，你看这里面那个很多那个洗衣粉还残留在那里的，用洗衣粉不行啊，这种洗衣机不能用洗衣粉。哦呦，洗衣粉太多了，然后呢那个水流不干净，就容易造成这积水在这里，是吧？可能也有点倾斜，向前面倾斜，这个洗衣机应该调整，把它往后倾斜一点点，这样就比较好，不会流水流出前面。主要就是这两个原因，处理的方法我们就简单讲一下，我们就不一一排斥了啊，非常简单的，只要拆出来，然后把它生锈的地方清理干净，然后重新打上那个油漆就可以了。但是需要点时间啊，我们已经把它处理好了，是不是？还看了一下哦，像螺丝耳那里也坏了，我用那个拉钉和那个铁块帮它拉了一下 ，OK 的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先分享到这吧。如果有什么疑问，请在屏幕下方留言告诉我，我会认真给你回答的。再见了，拜拜。